大家好，今天分享商阳穴。商阳穴位于食指桡侧指甲旁。为了便于大家看清楚穴位，我拿笔画到这个位置，距指甲根角0.1寸，把这里画个直角，直角点就是此穴，可用拇指肚按摩。经络笔等都可按摩。经常按摩商阳穴，能改善便秘。如果是便秘严重的，每天可2次，每次5到10分钟，不治疗气虚引起的便秘。对于咽喉痛、齿痛、耳鸣、耳聋、中风、昏迷、高烧等治疗有效。